大家好，我是耳穴传承人李青山。上一节讲了磨牙的耳穴怎么调，这一节给大家讲一讲打呼噜耳穴怎么治。首先，打呼噜被认为是睡得香的表现，可是身边的人却因为打呼噜彻夜难眠。人为什么会打呼噜呢？打呼噜是因为气道鼻腔内存在狭窄，随着人的一呼一吸，气流冲过狭窄的部位震动，就会出现响声。打呼噜只是在偶然的情况下出现，比如说劳累、饮酒，或者说睡觉的姿势，这一类的呼噜一般对人体不会造成伤害，我们可以称其为良性呼噜。如果整夜鼾声不断，甚至出现呼吸暂停，那么就是成为了恶性呼噜，就需要进行治疗了。耳穴如何治疗打呼噜？首先我们要相应部位取穴，选取内鼻、咽喉、气管，这些穴位的合用可以明显的改善呼吸道狭窄的问题，从而有限的改善症状。用耳尖、肾上腺、三焦来消炎清火。如果是儿童打呼噜，多是因为扁桃体肥大或者是腺样体增生，所以还要增加扁桃体额穴即可。一般常规用穴就会有很好的效果，但是为了保证疗效的长久，我们还需要增加治本的穴位。我会从中医的角度上分析，打呼噜是因为肺、脾气虚、痰瘀所致。传统中医认为，脾为生痰之源，肺为储痰之器，肾为生痰之本，所以治疗的时候需要补脾益肺、化痰散瘀，所以还要增加肺、脾、肾穴。以上各穴的综合应用，就会收到很好的效果。你学会了吗？